大家好，我是 Code 的 Randy。然后很巧的是，今天2周年嘛，在半年前1周年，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哇，1看2。然后半年前有来share一次，就有来台北拍的聚会，在2月还是3月的时候有来，就是宣传一下 Code 这个 app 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跟现在有一点差别，就是有点长得不太一样。然后刚好听众邀请我来再做一次share，所以我想说跟大家分享一下半年来就是Code 它的背后的样子有什么不一样。但如果各位有用我们的 app 的话，如果还有装着的话，就会发现半年前跟现在的 UI 或是操作流程也都我是觉得真的进步很多啦，对。然后在背光那边大家可能比较看不到，所以就我现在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半年来有什么变化。先很简单的介绍，Code 是一个来电辨识、来电管理的 APP， 然后可以在 Google Play 跟 iOS 上面下载到。然后我目前担任 Code 的说好听叫 CTO， 说简单点叫做技术杂工，就是所有开发者没有要摸的东西，全部都丢给我这样子。在半年前讲的样子是长这样子的，就是我们的 DB 跟IP server， 我们前提提到一下，我们的 server 都是自己放在 AWS， 然后我们就在一个 region 里面开了很多个 EC2。然后有的当 AP server， 有的当 DB server。然后那个时候呢，就在同一个 region 里面，然后 DB 就架那个 replica state， 就是 replication 的 cluster， 然后就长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有部署的需求，因为我们是用 auto scaling 让它自己数量去用主机的 loading 来做控制。那时候就要去看说，auto scaling 有什么自动化的方式去做？因为其实Amazon 它没有提供 Web 的 UI 来控制 auto scaling 的设定。OK， 所以就找到了，那时候找到了auto scaling 的 command line tool， 所以我就很高兴的写一个 shell script， 然后把那些指令塞进去。然后所以呢，有好长一段时间呢，我都是，我要更新主机的，就是主机要上线的时候呢。OK， 我就进去那个 AWS 的 Web Console， 去用它的 UI 去建立主机的 image 档案，然后之后再把那个 image 的再把那个 MI image 的 ID 呢，把它带到那个 shell script 里去执行，然后接下来这个 script 就可以帮我把旧主机都替换成新主机。OK， 好，这是那个时候是这样做的。然后这样过了几个月之后呢，我们考量到几个问题，因为我把东西全部放在同一个 region 里面，所以呢，有时候会发生 Amazon 会有某个 region 挂掉的新闻出现。那我们就想说，这要考量到 high availability 的问题，要避免一个 region 出问题之后就挂掉了，所以这个要好好的想一想。再就是 database， 我们想说存在不同的 region 呢，它不会有比较可以减少风险的。对，因为Amazon 很少是很多 region 的要同时挂钩的，对。那所以我们想说，那有什么方法是可以达到这个的目的呢？所以半年后，所以经过了 N 个月之后，就变成这样子。我们把我们的 DB 那个 replication 的 cluster 呢，分散在不同的 region 里面。然后呢，服务的 AP server 跟 load balance 那些东西也都是开在相对应的 region 里面。接下来就在程式里面去控制说，程式里面去下参数说，请每台 AP server 去找离自己最近的 MongoDB 去处理资料，去 read 资料。那 write 的资料也都是write 的资料就 write 回那个 primary 的 database。OK， 所以呢，我们就把 DB 的资料分散在3个不同的 AWS region 上面，然后接下来在2个 region 分别开AP server 跟 load balance 来提供服务，然后接下来用 Amazon 的那个 Route 53 DNS 的服务呢，把可爱端送上来的 request 分散在2个不同的 region 里面去。
OK， 就是在AWS 的 DNS server 的 service 里面有这样的设定，可以这样设。那刚刚的 share script 怎么办呢？因为刚刚 share script 其实是为一个 region 设计的，那所以呢，我就只好很临时的把刚刚的那个 share script 零动作呢拆成N 个步骤跟好几个 share script， 所以我就开始用人工建立一个 image， 然后接下来用指令去控制它的主机数量，然后再用人工去关闭 DNS 的设定，然后再用反正我就一直穿插很多动作来完成我要做的部署。OK， 那会这么多步骤是因为因为我开发的主机是测试主机是丢在在下面的 region， 就是在下面的 region， 然后呢，我要把这个开发的主机的 image， 就是要上线的主机的 image 档复制到2个不同的另外一个 region， 然后再就是因为我不想要在替换主机的时候导致服务会中断一下子，所以我的做法就是我2个 region 的主机轮流去替换。所以当替换掉第一个 region 的时候，在替换到第一个 region 之前，我先把第2个 region 的 DNS 的设定的 record 删掉，然后再就是替换，然后再就是把第1个 region 的 DNS 的设定删掉之后，再替换第2个，也就是说2个 region 轮流去替换，来减少downtime。OK， 所以呢，然后但是呢，因为 share script 就是阿茂龙出的官方的 command line， 其实我看起来好像没有走带到它其他的服务有出很完整的 share script 的元件，所以呢，我就用了人工跟之前的 auto scaling 的 command line 来做交叉的设定。这样过1个月之后呢，因为每次更新主机都要花上我很多时间，所以我就受不了了。我就想到，我之前有曾经用过 BOT 是念 boot 嘛，我有用它上传，我用这个 library 上传，这个 page 上传档案到它的 S3 里面。然后呢，boot 它其实是一个Python 的，应该是第三方的 AWS 控制 AWS 服务的 Python 的 library，OK， 然后它可以做AWS 里面大部分我几乎想得到的东西，它都可以去做控制，譬如说它的 EC2， 它的 DNS 的服务，然后它的 load balance 的设定，还有它的 S3 储存的服务，还有它的权限控管的 AMI 就是 IAM 的控制，就是基本上还有 Cloud Watch， 就是它监控主机的那个功能，它都可以有相对应的function去做处理。所以我就开始研究它的东西。那我在这里面呢，用了boot 里面的这些功能。第一个是呢，我用 boot 去控制它 EC2 里面的复制主机的指令，还有 copy 主机 image 档案的指令这样子。然后再有用它 load balance 的function去检查它这个 load balance 下面健康的主机数量还有多少 ，OK。然后因为我在开关2边 DNS， 因为我要替换掉2个 region 的主机的时候，我是2边去轮流去做，所以呢，我会去先监控，我会先去监控说，其中一台的主机已经确实shut down，然后都重启了，然后都有有提供服务的主机的数量有到达我设定的数量之后，我才会去替换掉第2个 region， 然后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处理，然后还有用 Route 53来做 DNS 的修改。然后这边就是我在这边想要讲一下boot的快速入门。它虽然它的网站上的API 的 reference 其实蛮多的，然后它都每个就是每一种类别每个类别的每个 method 它都有蛮详细的参数的说明，可是它并没有很详细的说，还有范例去讲它的使用的流程跟一些细节，所以有些东西是我写的时候去踹才发现。然后 OK， 像譬如说每一个不管是存取它 EC2 的服务，还是 S3 的服务，还是 Route 53，load balance
所有东西，它都会先去建立一个connection 的物件。然后像譬如说 EC2 好了，我们要先去宣告说，我们要去存取哪一个 region 的 EC2 的主机，然后再来就是，接下来用这个 region 呢带进来说 ，OK， 我要去建立一个 connection 的物件，再来就是用这个 connection 的物件呼叫 create image 这个 method 来把那个主机的 image 档复制到别的地方去。OK， 所以基本上它所有的服务要存取前都有这样子的一个制式的步骤。对，就是先宣告说要做哪个 region 的存取，再就是要建立那个服务的 connection， 就可以用它API reference 里面所有东西的 method 来控制想要控制的东西。然后再就是呢，它在 load balance 的 function 里面有一个叫做 get instance health。我刚好说，就是因为我想要，因为我在我的需求里面有去监控这个 load balance 背后有几台健康的主机。那其实我一开始以为这个 function 叫 get instant health 是指说我可以直接从这个 function 拿到那个有正常提供服务的主机数量。结果我踹了很久，发现不是，原来它只是丢回来所有的主机的 list。然后我还会检查它里面的属性 state， 我们才会知道说 OK， 我现在 load balance 后面有几台主机，然后有几台主机是正常运作，有几台主机还没有正常运作。再就是有一个就是我有特别记录下来，也替自己注意，就是说在 Lot 53的 Web Console 上面呢，它 Web 的 UI 是有提供修改功能，但是它的Python 的 API 里面只有提供新增跟修改，而且呢，如果要删除一个 DNS 的 record 的话，要把里面的属性都填齐了，才有办法去删除，否则会找不到记录。像譬如说，我上面那段是去讲说 ，OK， 我要建立一个 aa.bb.com， 然后它是一个 record A， 然后它要指向它要指向的主机位置是一个 load balance 的位置 ，www.ww。然后后面然后在 AWS 里面 Lot 53它有要求说要指定譬如说后面 identifier 还有 region 那些资料。那我在 delete 的时候呢，虽然说它的官方的要求是里面的 identifier 这个带进来的值是要为一值，然后所以我开始踹很久，我要怎么把它 delete 掉？因为他没有说要带什么参数才可以 delete 掉，我就踹我只带那个网域跟那个 name 跟那个 record 的形态，然后也有踹过只带 identifier， 后来发现是要把所有参数都带齐了，它的 DNS 的 record 才可以被删掉，否则就会说找不到。OK。所以呢，我用了这个Putu 这个 library 呢，把10几个步骤变成我的一个 PY 档，然后再来就是我就把我的 PY 档放在我的 Jenkins 的主机上面。所以当我在我的 master 的 branch 在 push 之后，跑完测试，不误之后，我就直接部署到我正式环境上面。OK， 然后。所以这等于是我这半年来在部署在 AWS 主机上面的小故事，然后我们公司最近有在除了刚听讲的真人之外啦，但也想要说可以有一些主题想要找人一起来讨论。像譬如说MongoDB 的议题，然后还有我们公司最近在try Elasticsearch， 对，然后最近在玩这个，想要把中文字的搜寻的 solution 建立起来，然后再就是因为我们的 log 资料还不少，所
所以我们想要出来看看，就是 AWS 的 EMR， 然后那我知道有 R 的聚会这样子，对，然后这边讲一下就是我们公司目前正在关注的主题，对，然后有兴趣的朋友们也可以一起来讨论，对，然后再就是我会直接带到真彩嘛，好，我一次讲完好了，对。一个是派上的 engineer， 那这位伙伴预期会跟着我们其他的所有的伙伴，包括Android 的，包括 iOS 的，一起打造 Code 的新功能。然后他的角色是以比较开发 backend 的功能为主，所以是以讲明确点就是譬如说要开发产品功能相关的 API， 然后还有DB 资料的处理，像譬如说有些新的需求或新的功能是需要从 DB 里面把资料拿出来算完之后再丢到开端，所以像不好意思 ，OK， 所以呢会希望说这位伙伴他第一个是很熟悉 Python， 我们的 backend 是用 Python 写的。然后第二个是会熟悉Linux 环境跟指令，因为很多东西，譬如说我们除了 AP server 之外，我们有开很多 server， 开很多台 instance 是自己在算想要知道的资料，然后来提供给 DB 或者直接提供给客户端 ，OK。然后还有我们也在争 data scientist。我们 Hootcode 刚刚有说过，我们 Hootcode 有大量的数据资料可以玩。那我们会希望有一个伙伴 ，OK， 他很熟悉 R 跟 Python， 然后OK， 然后他可以从我们的 log 里面去挖掘，它上面写我们 CEO 写的挖掘通话宇宙里的知识这样子，对。也就是说，我们就是很熟悉 data mining， 然后他很熟悉统计。OK， 帮助我们团队认识我们那些 log 资料背后的真理，这样子。然后呢，当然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是 patient 嘛，对，就乐于学习乐于学习新技术跟工具。然后我们更期望我们更期望是乐于打造好的服务来提供给 user。OK， 所以可能工时不短这样子，然后所以可能，但是我希望这个工时不短是纯粹自愿的，就是自己很 enjoy 打造好的服务，所以要花很多时间这样子，对不对？然后你进来就知道，你会很乐于花很多时间，不信你问我们 CEO。OK， 然后有兴趣的可以写信到 Jeff 郭的信箱 ，Jeff 郭。好，给各位有什么问题？只有一个问题啊。真的，好。好，那个先举手。那你们现在有在用哪些方法进行一些分析？OK，我们现在有跟中研院的老师做合作，然后我们这次的合作里面有用 R 来做资料的计算 ，OK， 然后当然还有用一些那什么意思啊？对，一些 data mining 的取 feature 的方式来劝说，看哪种 feature 是比较合适、比较符合预期的，对，然后用 R 来取这些 feature 的值出来，然后预期现在有用这些方法来做一些资料的探索，这样子，然后可是因为没有很，然后目前有一些成果，像比如说我们大概有一些知道，像比如说 OK， 有些 concept， 像比如说怎样子的 pattern 的资料，它可能是很容易被列入大家的黑名单里面。OK， 我们现在可能有一些这样的概念出来，
对，然后但是我们希望有一个 partner 是，我们需要有一个真人的，这是真人的目的，就是叫有一个伙伴，他专心的来帮大家做这件事情，就是协助大家来挖掘更多，然后把它整理成产品化，可以跟服务搭构在一起这样子。但我们现在有用一些方法来尝试的去看这些资料这样子。